明明连刚为什么还不开心？这天一回呢是挺舒服的，但是白条也跟着闹了，好烦呢。我饵料都搓这么大了，你还能追上，我真的是服了。应该不是白条了吧？我操！连到底的饵料你都不放过，我今天倒是要看看能钓上多少白条。现在我想钓你又不吃钩，不想钓的时候你又在那里呢。我还就不信今天钓的全都是白条。这口应该不是白条了吧？哦吼！